下面呢，我们看一下在 PRCC 中进行音频的常规设定，包括音频的调整。首先，我们在这个基本工作界面中打开相应的目录，打开相应的序列，这边呢可以对应我们的文件。比如说，我们看一下这个音频文件。我们知道音频文件，当你导入之后，你会看到它的这个预览，你可以放大和缩小。大概我们知道呢，这个就是我们的声音，很直观的一个预览。那这个音频呢，如果说你需要一部分的话，或者仅需要前面的高潮，我们可以说去设定一个入点，设定一个出点，直接的将它呢拖动到时间轴上。那这边也可以看一下，时间轴上呢也会去给出一个小的缩略图预览。我们这边可以说拖动放大一点，看得更直观一点，或者说呢你滚动鼠标中键也可以去放大和缩小。这个是我们看到默认音频加载后的一个状态。那声音呢是没有问题的，而且我们在播放的时候看一下右边的音频仪表，也就是我们选中的这个区域。所以我们看到这个节奏，它有高有低。下边的两个 S 代表呢左声道和右声道，然后这边呢会有它的分贝，从0到我们下边-60，然后左边有它的这个最高的一个数值，我们看到一个方块，右边呢同样有一个方块。超过最大的这个频率或者振幅的时候，它就会触碰到这个点，证明了这个音频呢有点音量过高。其实我们在这个图形中按下波浪键最大化，把这边呢再拉大一点，我们也会看到这个声音它已经触碰的非常的高了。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结果，它的声音还是比较大的。这个是我们看到的这个音频，然后我们看一下视频。很多时候你会遇到一些问题，怎么样去解决？这个视频拖动进来之后呢，我们简单的预览一下。我们注意到左右声道它的这个整体波形的高度是不一致的，而且这个噪音非常明显。当你拖动到这个时间线上之后，你会发现，其实在立体声的话，它是有 L 声道和 R 声道。我们看到这个 R 声道基本上全部是直线，证明非常的糟糕。但是你拖动到的是 A1 一个轨道，一个轨道包含了2个声道的声音，怎么样的单独去修改？所以方法呢，就是说我们在上边去右键修改，选择音频声道，这个面板中会给出解释。那你这个视频是立体声，你就选择立体声。我们可以单独去预览一下左右2个声道。左侧是这个环境音，基本上没有问题。然后看一下右侧右声道的杂音。那么这样我们就知道了这个问题的所在。我们可以说去把立体声全部用左声道去输出，所以在 LR 的地方都用 L 声道去代替，确定。那么这个时候你再拖动进来的话，再听一下这个片段。我们也看到呢，它左右两边的声音都是一致的，因为 L 声道和 R 声道左右2个声道是完全一致的声音，这是一种方式。然后我们在右键去修改看一下，你也可以说把立体声换成单声道。单声道我们知道呢，你可以用 L 声道显示或者是 R 声道显示。我们知道 R 声道是噪音，所以就保留 L 声道，确定。当然这边会给出一个提示，我们确定一下。你可以再次呢去拖动一下，这个时候我们看到，在这个预览图上我们看到 L， 这个呢只显示一个 L， 那前面的这个视图呢显示的是2个 L， 因为我们修改了素材之后，它也会同步在时间轴上呢做出相应的修改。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视频，同样是2个声道，听一下这个声音。I think first and foremost is just quality. There's a lot of breweries out there preaching, quality first and using. 其实你会发现左声道偏高一点，右声道偏低一点，声音基本上没有太大问题。但是我们也可以单独进入修改去预览一下左侧的声道。I think first and foremost is just quality. There's a lot of breweries out there. 非常的清晰。那么这个可能说是我们这个麦克风加在我们这个肩膀，或者说加在我们这个胸前的麦克风，然后右侧可能是摄像机的这个麦克风。
quality first and using high quality. 所以它的这个空间感听起来会更远一点。所以你希望非常清晰的话，多选择左侧这个声道，然后用立体声或者是单声道保留某一个声道。然后下一点呢，我们要说的是，在单声道中，如果说你用2个声道的话，这边就会出现2个剪辑2个声道，你可以用 L 和 R 去标记2个单声道，确定。这个时候仍然是有提示。我们看一下这个区别，你会发现你拖动之后，并不像之前简单的说只有一个 A1， 这个时候 A2 呢也会去占用我们这个声道的空间，拉大一点。其实我们看到，在这个 A1 上 ，A1 的图层占用的是我们 L 声道 ，A2 图层占用的是 R 声道。但是整个文件我们都可以呢去单独选取，比如这个声道、这个声道、这个视频。所以针对于立体声的话，我们可以单独去拆分成不同的声道对它进行编辑，然后你也可以去选择某一个声道直接去删除。这个都是一些常规对音频问题修复的方法。然后在这个音频在它修改的时候，除了我们看到立体声和单声之外，还有自适应。自适应的话呢，我们看到这个声道呢就非常的多了，这个就不做过多解释了。那么做多轨道的时候，我们才会去用这样的参数 5.1， 那么它分为我们这个一个轨道，我们来看一下，分为左声道、右声道，还有我们这个中置环绕，再加上我们这个左环绕、右环绕，再加上低音炮，所以说它会有6个参数。当你有6条线路的时候，你可以这样的去做，相应的去分配你的轨道。所以自适应的话呢会更复杂一点，我们看到呢多达将近32个声道。我们可以呢去做多个线路的时候采取 5.1 或者是自适应，但一般我们做剪辑而言，基本上都是立体声，偶尔呢会去除一些问题，采用单声道。知道这个音频或视频问题的这种来源和修改之后，在这个剪辑上怎么样去控制音量的大小？这边呢我们继续呢去打开第2个目录，去理解一下这些功能的用法。那么整个片段中，我们看到这个片段还有这个添加的内容也是非常的多，所以好的分类也是非常的重要。我们可以说简单的先去预览一下。Craftsmanship, quality, and community spirit. That underlies everything we do. You got steam in your face, it's wet. And community spirit, we're trying clubs. Aside from here, I think the thing about Cryptola is definitely interesting. 其实呢，我们通过快速的预览也发现，声音呢有高有低，每个人的阐述对白，它的声音音量大小也是不同的。背景音乐呢虽然保持一致，但是我们看到这边不同的这个场景，它的这个片段的声音，比如说这一层，或者说中间的某一层，都是完全不一致的。所以这边呢会涉及到一个好的技巧问题。那么这个呢我们就不做过多演示，我们直接呢去打开第2个序列。那你会发现呢，片段仍然是相同的，但是说序列结构发生了一些变化。这边我们稍微的往上拖动一下，那注意拖动的时候不要拖动到片段，我们拖动的是整个时间轴。这样呢我们看到这个片段上边呢都是我们这个视频，下边都是音频。那么这个好的习惯呢也是非常的重要。比如说 A1 层这边有这个 M 还有 S，M 代表静音， S 呢代表独奏。我们可以按下 S 单独听一下 A1 层的声音。基本上都是视频中原始片段的声音。然后如果说你按 M 的话，这个轨道是不会发出声音的。那由此我们 A2 呢是一个角色， A3 是一个角色， A4 它又是一个角色。所以我们可以说按住 Alt 或者 Option 去拖动，比如说在这个 A2 这个轨道上，那么这个角色我们看到它和这个环境的这个片段缩略图是保持一致的。你可以去右键选择标签，给它选择一个其他颜色，比如说紫色。那我们看到上边 A2 呢，这个是一个人的。A3 我们选择一下标签去加一个颜色，比如说天蓝色。那么这个 A4 呢，我们继续选择右键选择标签。那注意不要进行多选。
比如它呢，我们去用一个黄色，这样你一看到这个颜色，你就知道这个是 A2， 这个是 A3， 这个是 A4。所以我们看一下 A2 这个人物说话，它的这个声音。Craftsmanship, quality, and community spirit. That underlies everything that we do. Craftsmanship, we have Casey and his team. 基本上第一个人物说话的声音呢，它基本上是在-6左右，音量还是比较高的。我们再看一下第二个人。So I always tell people that if you want to become a brewer, you have. 基本上你看到了红点，证明这个分贝呢超过了0，音量呢有爆音或者是破音，有点偏高。那么再看一下第三个人。Quality. Aside from beer, my favorite thing about Totoba is definitely we got very lucky and found extremely talented. 那么这个人物说话的时候，声音可能说呢稍微偏低一点，第二个偏高一点，第一个呢可能说将近正常。所以我们要的一个标准就是说，人物说话的声音基本上是在-6到-12之间，这个是一个硬性的一个要求。其实很多广播呢都会采用这样一个标准，我们基本上要保持在-6到-12之间，这个是一个很好的分贝。那么我们如何去修改？其实这边呢会涉及到2个概念，输入和输出。其实我们做的整体调整，也就是说在时间线之前进行它的编辑和调整，这些呢都是输入的操作。那么在我们进行时间轴上的一些编辑之后呢，再去做一些音量调整，这个是输出。那输出呢会涉及到音轨它的一些核心的操作，这些呢如果说目前没有理解没有关系，我们会随着演示逐渐的去深入对这2个概念的理解。首先说到这个输入的话，我们知道这个角色他说话的声音呢是偏低一点的，所以我们在这个片段中，也就是我们这个 Kyle 它的这个片段可以双击加载一下。Aside from beer, my favorite thing about Totoba is definitely the team. We got very lucky. 那么除了在这个预览图上去看它的这个大小，这边呢可以拖动去看一下，去看之外，我们也可以说借助 PRCC 内置的工具，选中片段右键，选择增益去看音频增益。快捷键呢是 G 键，也就是我们所说的 ABCDEFG 的 G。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呢按一下 G 键打开这个增益。这个面板中给出了我们这个峰值振幅是-7.6，也就是说它最大触碰到的点，也就是说它在播放的时候最大碰到的点可能说就在-7.6这个位置。那么我们要做的就是说你需要多少就去调多少，比如说我们直接呢去把它设成-6，那这样呢就直接做了调整。或者你用第二项呢，我们直接呢去按照目前这个数值-7.6，你想让它变成0分贝，那你可以说直接呢去加7.6，让它变成0，或者说我们这边去加一个8，都可以的完成。这时候音量肯定会变大，我们可以听一下。Lucky and found extremely talented, extremely passionate people. 我们看到你调到0的话，这边肯定会触碰到0这个位置，出现了这个红点。但是呢，在这个时间线上，比如说 A4 的这个位置，我们再去预览一下。那这边我们点击一下 S 键，单独呢去听一下。Aside from beer, my favorite thing about Totoba is definitely the team. We got very lucky and to work with. Totoba is definitely the team. We got. 我们发现了本质的区别，这个也就是输入和输出的区别。我们调的增益它是一个输入，而在这个时间轴上调的是一个输出。所以虽然你在左边设置了音效，但是右边呢没有进行过调整，所以这个结果呢它完全还是按照输出的结果进行去操作。那么在这个增益的地方，我们要再说一下，如果你设置好分贝之后，比如说你设置成0分贝确定，那这个时候它播放的就是0分贝。然后再打开的时候，你可以基于这个基础上，比如说再去减3个分贝，那这个时候它的运算之后就变成了-3。如果你改成-6，减6个，那么它的分贝就会变成-6。所以你看到上面灰色数值呢会发生变化，基于你现在的参数进行变化。而且我们也会看到它所触碰到的峰值振幅也会随着你的调整发生变化。
所以最关键的地方就是说，你先设定好一个大体的分贝，然后基于这个分贝是加一点还是说减一点，正数是加，负数呢是减。这个是我们对 A4 层做的一些操作，然后静音一下其他的图层。我们单独看一下 A2 层，那么 A2 层呢也是我们这个人物的对白。Craftsmanship, quality, and community spirit. That underlies every. 两个片段其实通过试听之后，那么我们会发现呢，第一个片段声音稍微大一点，可能高于负6，第二个呢基本上在负6左右。Craftsmanship, quality, and community spirit. That underlies every. 所以我们可以说选中第一个片段，按下 G 键，这边你就可以说去给它减一点，比如说去减3个分贝。那减的话呢，我们去用第二个参数，这边呢去减，因为做运算，所以这边取消一下，重新打开，选择调整，我们在这边去给它减去3个分贝，确定，相当于降低了一点，那这个图形也会发生变化。Craftsmanship, quality, and community spirit. That underlies everything. 所以听起来可能说目前呢还是比较一致的。如果你觉得不够或者说多了的话，随时在这个调整中再去减一个，或者说再去加一个。所以先调整好整体，再去加和减。如果觉得正好的话，可以微调加和减。其实更多的时候呢，个人是倾向于用这个输出去做调整。其实输出我们也说过，也就是对音量这个级别直接进行控制。那么不是说用我们这个增益。音量级别呢，也就是我们看到的这些横线。所以我们看到这个是输出级别。那么这里我们就继续去切换另一个片段，可以相应的静音其他的轨道。那这边我们就 solo 显示，独奏一下 A3 这个轨道，其他的轨道静音一下。这边也可以说适当的把这个空间拉大一点 ，A3 显示的更多一点。所以在拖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不要触碰到其他的按钮，不然我们没有办法把它拖动下来。So I always tell people that if you want to become a brewer, 这个音频我们看到明显偏大，那我们可以用刚刚我们说过的这个增益去调，选中这个片段按下 G 键直接的去调，你可以去给它降3个，或者说直接的去手动把它设置成负6左右，确定。So I always tell people that if you want to become a brewer, you have to be. 基本上完全 OK。这个都是对输入的调整，然后我们把这个也静音下，再看一下最后 A4 中的这个输出的这个调整，刚才都是对输入进行调整，输出的话呢就是对中间这个线段控制。Aside from beer, my favorite thing about Topa Topa is definitely the team. We got very lucky and found. 当你觉得音量不够的时候，你可以去拖这个线段，往上去加。我们可以一边拖一边去听。Aside from beer, my favorite thing about Topa Topa is definitely the team. We got very lucky and found extremely talented, extremely passionate people to work with. 所以我们看到你拖得越高，那它的这个分贝也会越高。当然也是取决于你的音频，如果你的音频声音本来就很小，这边我们调到0分贝。那么声音本来很小的时候，你再去怎么拖，它也没有办法增加到很大。所以说这个是输入所带来的作用，输出只是说再次对它的局部去做一些控制和修改。这个是可视化，直接的去拖，提高和降低。然后我们说一下这个快捷键，其实在做输入的时候，我们按一下 G 键就可以完成这些操作。输出的时候呢，会涉及到中括号，那中括号是提高、降低。如果按住 Shift 加中括号是3倍。所以我们看到，当你选到这个线的时候，这边我们就按一下波浪键最大化，选中这个线段，那么你可以直接去拖、提高、降低，下边也会有数值的提示。我们也可以按中括号直接去提高一个、降低一个。按住 Shift 的话就是3倍。所以这个仅供参考。一般来说呢，我们用中括号的几率还是非常多的，但是说你用这个 Shift 加中括号，这个还是非常少的。然后呢，还有一个特殊的功能，那这边我们就用这个音频的单独来看一下 ，solo 一下我们最后的这个音频，也就是 A5， 或者静音一下 A1 到 A4， 只把这个 A5 背景音乐呢显示出来。
我们看到它的这个分贝，你按下 G 键，基本上呢接近于0 dB 左右，音量还是非常饱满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把它切开，我们分不同的片段，然后每个片段呢我们都手动的去调一调。那这边我们按一下 G 键，这个比如说降个-6左右，给它降低-6，峰值呢发生了变化。那这个呢我们降一个-18，降得更低。然后这个片段我们去降一个-12，然后我们再去切一些片段，最后这个片段呢我们去降一个-24。由此你会发现每个片段音量大小都是截然不同，怎么样的快速去统一，让它变成相同的音量。所以有些时候我们在做背景配音的时候，你加了多段 MP3 歌曲或者是我们这个高清的歌曲，你发现呢这个歌曲跟这个歌曲音量不一样，这个跟这个又不一样，怎么样去调？其实呢这个时候用增益是最快的。打开所有的片段选中，按增益，这边你可以说整体去调。但是如果说我们用这两个功能，比如说都调成-3，你发现系统是可以实现这个操作的。因为本身我们是同一段音源，所以可以实现这个操作。那如果说你是不同音源的时候，这个操作可能会失效。所以说下边会有另外2个额外的选项：标准化最大峰值、标准化所有峰值。标准化所有峰值，也就是说你有音乐1、音乐2、音乐3、音乐4段歌曲，你可以统一把它设成一个-12，确定，那么它就会统一，非常的平整。撤销一下。撤销之后，我们再去选择一下，来看一下第3项。第3项它的参考呢，就是说基于你最大的峰值往下去减。比如说我们目前呢需要做一个-10左右，那第一段呢会发生变化，最后一段已经低于-10了，它就会去提升。所以我们看到这个过程非常的神奇，所以我们看自己按照自己的需求，这边我们去做一个-32，我们看一下，那你会发现呢，它会基于我们右边这一段，好，左边这一段在降低的同时，右边呢去提升一点，所以区别呢是非常的明显。第4项呢是整体统一去调整，不管有高低，还是说有音量大音量小，全部统一调整成一致。第3项呢会去参考最高的和最低的，然后平衡去做调整。所以4种增益呢都属于输入，我们自己呢按照需求去选择。然后输出呢只是说中间的这个音量线段，我们自己呢去调整和控制。然后在这个音频的调整中，我们还会呢有很多其他方面的知识，比如说怎么样呢去让音频由高到低，由低到高，怎么样呢对这个音频不同的轨道去做一些简单的混音处理。这个呢我们留到下一节去讲它的这个音轨的操作。